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阳明高中的杜英真老师。今天我们要来看的部分是高中历史历届大考解析学测篇101年。我们这一次的影片当中会有三个部分，第一个部分呢，则是以考试的趋势分析，再来就是难题的解析，最后再加上考前的叮咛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我们现在即将要开始喽。101年学测趋势与特色分析。一、试题综合特色分析。本次的学测考题在难度上属于中间偏易，各测的分布平均，若以台湾、中国、世界史三个部分的分布来看，则以世界史10题最多，中国史8题，台湾史偏少，仅有6题。在题型方面，以情境判读的题目类型最多，分别是第25、28、31、33、38以及44题。比较可惜的是，本次的考题在14题、题组题、图表题和地图题上的题型都复制缺如，题型变化上略显单调。大量出现的情境判读题显示，学测的命题方向上，希望能鉴别出学生是否具备如下的能力。透过阅读，从情境中将重要的关键字找出来，进而对于重大事件进行判读。这样的考试趋势不强调枝微末节的历史知识记忆，而是时间的序列、重要概念的掌握，以及对重大历史事件的理解以及解释。学测的题目通常也都会对原文进行改写，方便同学们阅读，因此难度一般也不算高。这对于基本史实掌握度高、时间先后顺序铺排要领掌握、历史因果关系的理解，以及基本史料运用与解读能力高的同学而言，将会是在学测中获得高分的关键因素。二、试题册数分布。本次考题分布情形如下：台湾史有6题，中国史有8题，世界史有10题。以比例上来说，分布还算平均，但是世界史的题数偏多一些些。101年学测难题解析。单选题第30题，某个帝国在11世纪初是欧洲最强盛的国家。14世纪以后，境内诸侯纷纷追求自身利益，互相攻伐，国势渐衰。17世纪又因为宗教问题造成帝国内部分裂。19世纪初，帝国甚至遭到拿破仑的解散。请问你这个帝国是指？A. 俄罗斯帝国，B. 拜占庭帝国，C. 神圣罗马帝国，D. 奥斯曼帝国。解析：神圣罗马帝国立国1962年到1806年，属于封建君主制的帝国，曼图以德意志地区为核心，早期是由拥有实际权力的皇帝进行统治，到了中世纪时期演变成为承认皇帝为最高权威的公国、侯国、宗教贵族领地和帝国自由城市的政治联合体。11世纪时，随着帝国境内商业复兴、城市兴起而逐渐的繁荣，但在14世纪以后，随着选帝侯势力逐渐做大而造成内战。17世纪时，帝国境内又因为爆发了30年战争，致使境内受到严重的破坏。再加上《西法里亚合约》的签订，奠下欧洲列国制度的发展，使得帝国更趋分裂。19世纪初，因为拿破仑席卷欧洲，且在1806年取消神圣罗马帝国，存在9世纪的帝国自此土崩瓦解。因此，正确答案是 C。单选题第34题。台湾原本不产耕牛，主政者在南北两路各设牛头司，负责引进牛只繁殖以用于耕作。主政者并在各地修筑水利设施，提供耕牛、农具与种子，又大量的招募中土移民前来开垦。这是什么时候的情况呢？A. 荷兰时期，B. 清理初期，C. 日治时期，D. 战后初期。解析。荷兰在1624年对台湾进行统治时，为了增加生产力，以提供资金、农具、种子以及开凿皮圳等优惠的条件，招揽闽越居民，也就是题干中的中土移民来台开垦。此外，还在南北两路设置了牛头司，目的在于牛只繁殖之用，且将引进的牛只用于耕作及运输之上，使得本来就盛产稻米与甘蔗的台湾不仅能够自给自足，甚至还有多余的粮食可以输出。荷兰总督奎伊甚至有"台湾真是一头好乳牛"的说法，因此正确答案是 A。学者指出，某个时期的农村市镇主要分布在黄河中下游，
和长江三角洲。黄河中下游的市镇数量很多，但每个市镇的贸易额却不大。长江三角洲的情况恰好相反，市镇数量少，但每个市镇的贸易额都很大。不过政府在这两个地区所收到的商业税收大致是相等的。这种经济现象最有可能出现在何时？ A. 唐代前期，江南地区渐次开发。 B. 北宋时期，商业繁荣，市镇兴起。 C. 蒙元时期，华北经济逐渐的没落。D. 明代时期，江南市镇的经济扩大。解析：从题干中的描述可知，长江三角洲的农村市镇已经初步的发展，但在数量上仍略逊于黄河中下游。但另一方面，尽管长江三角洲的农村市镇数量不多，但是税收却可以跟黄河中下游来相比拟，说明南方的经济发展的事实，也凸显了经济中心南移的现象。根据统计，北宋神宗年间，南方的户数已经占了全国50%以上，且随着工商业持续发展，南方的商税收呢也超过了全国的一半以上。再加上北宋靖康之难以后，大量的人口又再度的南移，中国经济重心南移已经完成。因此正确答案是 B。 考前的叮咛提醒各位同学，就考试的趋势而言，熟悉史实是基本的功夫，无需偏重琐碎的资料记忆。将重点放在历史脉络与史料证据的融会贯通，包含资料的阅读、重点的检索以及情境的分析与比较的能力都是非常重要的。当然，历史是重视时序因果关系的一个学科，如果没有办法具备以上的能力，则在考试的掌握度上面就会偏低。透过考古题的练习，可以帮助自己检核学习方向是否正确，因此提醒考生们，借重考古题的强化练习，也是帮助自己掌握考试趋势的不二法门。加油哦，希望你能够在学测的考试中获得很好的成果。